中国正大的连锁店瑞幸咖啡，因为真俗，真侪消费者拢真介意，所以风声讲12月要来到台湾开店，地点拢最好势啊，甚至开始伫咧招员工。目前业者是也要来回应。那经济部长姜明宪表示讲，餐饮业部分列入去禁止中资投资的行业，目前是也未接到业者的申请。严选新鲜咖啡豆啊，加上介绍真俗，互连锁的瑞幸咖啡伫中国点店是点甲真紧，而且真受当地民众的介意。即马传出瑞幸咖啡有可能伫12月来台湾开店，地点就选伫台北市。虽然目前时间看袂出内部的状况，但门口已经打找人才的广告，一日都要找真侪员工。如果比较便宜的话，会啊，因为咖啡感觉星巴克现在卖得太贵。他们的食安好吗？健不健康是我比较会考虑到。实际靠在找人才的广告顶悬的电话是无人接，无法度证实瑞幸咖啡敢真正要来台湾开店。不过对时间状况单顶悬会当看到技术代理商顺玉控股股份有限公司的名。顺玉控股的官方网站除了写第一间旗舰店都要开幕，佫会当看到有印瑞幸咖啡 logo 的图。对中资咖啡要来台湾开店，经济部长姜明宪表示讲，经济部并无禁止中资的餐饮业来台湾投资，但是要符合相关的规范。在中国有公司要来台湾设立分店也好，或者子公司也好，那就要按照相关规定来做申请。但是我们现在还没有接到他申请，我们都欢迎啊。如果是符合相关法律的话。经济部投审司表示讲，中资餐饮业是开放投资的项目之一，但是要事先申请。经济部在受理了后，会将两法条例含中国地区人民来台投资许可办法的规定，回向相关主管机关了后来办理。另外嘛会做审查，若投资人是中国地区有政治上的机关，应该限制来台投资，也是投资经营出现经济上有独占地位，都要撤销，也是废止投资。大概会比较影响到的，像是平价的连锁咖啡店，或者像是部分的超商、超市。台湾的咖啡市场其实相对竞争，所以即便它刚进来的时候呢，会有一些话题，但如果变成做连锁，或者是它增加它的这个店数的话呢，其实它冲击是有限的。专家认为讲，若瑞幸咖啡来台湾开店，所甲价收入较悬，对瑞幸是无一定较有利。若是维持本地品牌的定价，虽然会当符合品牌的形象，但敢会当用这俗价策略来开店，阁要看市场的考验。记者综合报道。